今天是2015年的 Core Plus 无段变速箱，然后变速箱有声音，我们先慢慢开听哦。然后我们把音响、冷气有的没有的会发出声音的东西都关掉，然后再试一下。还有我们把排档推到 N 档看看，还是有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在一个斜坡的地方倒车，听声音哦。后来啊，拆了变速箱起来整理，然后也换了减震的弹簧，就不会有这两种声音了。感谢你的收看，大家拜拜。